传调一支调之重点时刻。鉴于昨日的烂流水加烂水色，今天决定来个重点时刻调法，赌一下鱼的吃饭时间是否依旧。所以今天只选择满潮前2小时跟满退1小时的时间做调。重点时刻做调时，严禁大小便、吃饭、睡觉、发呆等行为，需集中注意力，全神贯注。因做调时间有限，所以只能缩小做调区域，集中火力。本日一样使用冷冻死虾做调。手竿加身长，中大物，这下终于可以拉爽爽了。中了一只小马家，这种体型应该要放生的，无奈这只马家下巴被鱼钩扯破，无法放回了。钓到这，重点时间也差不多结束，可以收拾返航了。
天的重点时刻钓况依然不佳，看来有必要再深入研究一下重点时刻的标准了。